特别的地方，就是我们的电动公车终于上路。其实电动公车是我们不毁的目标就是我们希望未来的才能低碳城市，我们还是要逐步走向低碳运输的目标。终于呢，我们推出去了。在这边我们要感谢四方客运我们何董事长何总经理群，站起来大家鼓掌一下。同时也是我们今天台南市有第4家客运公司也成立了四方呢，他们是专门在台南经营电动公车路线。我们希望这个不只是空前我们也是希望未来还要继续努力那第二个是我们的 T-Bike 我要特别跟各位介绍，6都呢都有所有的公共自行车也有 U-Bike， 也有什么叫 I-Bike， 也有 P-Bike， 但是我们台南叫 T-Bike T 这个 T 刚刚我看简报资料很详细这个 T 取得还不错各位它代表台南还有科技运输、观光所以我觉得我们根本就是应该叫 T-Bike， 对不对？台北应该要改名了不过我们这个系统呢，非常感谢今年8月8号也上路了未来呢，我们会在明年呢会建制完成50个租赁站，把这个 T-Bike 的这个服务呢做到更完整。那未来的部分呢，有几点呢，借这一点时间跟各位报告那其实我们捷运化公共运输系统也受到非常多的肯定我们今年呢也特别运输学会也把年度的公共运输计划奖的杰出计划奖颁给我们。这就好像是我们运输界的奥斯卡。各位都知道，美国的奥斯卡是学院在颁，不是政府在颁。同样的，运输学会是我们台湾运输界的精神中枢了。他们今年把这个杰出计划奖颁给我们，可以说这个非常难得。那这里面呢，我们大概有，这是一个6年计划，我想各位媒体在座媒体大概都听我们讲很多我们这6年计划呢，就是按部就班，逐年推动时间到了，我们就是逐步的来做。那这里面跟各位报告几个，第一个是我们的先进运输系统台南不能没有捷运。我们虽然现阶段好像不需要，但是10年、20年之后，可能就有迫切的需要。但是千里之行，始于足下，现在不做，明天后悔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推捷运的目的。因为要推一个轨道运输动辄几百亿，它必须要透过很冗长的程序。第一个要先期规划，第二个要送中央核定之后，才有办法进行后续的综合规划、细部设计等等。台北市的捷运从民国60年开始，60年代就开始推，到现在40年了，才有现在的规模高雄的捷运也是花了20年的时间，所以我们台南要起步比人家晚，但是呢，我们还是要努力往前行希望能够缩短，让我们第一条捷运在10年之内能够跟各位见面所以我们的先进运输系统可行性研究是地方政府的责任，我们已经完成了，也送到中央去我们会全力来争取中央核定，这就是我们明年我们要努力的方向。第二个是铁路立体化台南市区呢对这个台铁呢一分为二那过去在台南市区的部分铁路地下化争取多年终于目前呢已经进到一定的阶段所以应该算是慢慢要渐入佳境我们希望这个铁路地下化能够顺利的推动，但是同样的。永康跟新市，这目前也是高度都市化的地方它的这个面临的同样平交道带来的交通问题甚至于对都市的一个分割的问题、缝合的问题也是非常重要这一部分我们也没有停止，我们从2年前开始做可行性研究，我们也在最近报到中央去
就是一体化北延啊，我们从大桥往北到上化，我们完整的做了一个分析。目前的方案是永康地下化、新式高架。好，我想刚刚努力的跟各位报告，这也是未来我们要努力的方向。啊，那这些都是大的计划，动辄几百亿，我们知道不容易，但是呢，还是那句话，我们一定要做，一定要推动。也在这边跟各位报告啊，请大家继续给我们支持。那最后我要感谢感谢第一个媒体来长期对我们的关照让很多政策、很多各方面呢也能够帮我们适时的宣导。那我们做的不好的地方因为媒体也给我们鞭策让我们能够改进。第二个要感谢在座很多业者包括公车业者、停板业者、偷票业者，还有T-back的业者，在这一段时间跟我们的合作，让我们这些各项业务能够顺利推动。然后我们要感谢计程车同业工会各位伙伴跟我们的努力，我们包括像无障碍计程车，我们陆续在推。那计程车最近我们年底之前陆续的换收费的新的表。那我们未来希望跟计程车业者合作，怎么样把智慧计程车能够改进？我想事情很多，我就不在这边呢占用各位的时间。很多事情我们明年再跟各位报告下回再来分解。然后再次呢感谢大家也感谢我们所有团队的努力。那我们今天还正好是刚刚路上同仁跟我讲说今天是冬至其实我们都忙到忘了今天是冬至那我在这边呢，冬至是团圆的一个节日那我们感谢大家呢今天踊跃的出席，那我们就把它当做一个团圆宴我们大家都是一家人那待会我们呢请大家有没有请大家吃汤圆有好，那我就最后呢除了感谢大家之外呢，我们就一起努力。那最后喊开动，我们吃饭，大家等久了，谢谢大家。